大家好，我是老莫。不用发面也能做馒头，比老面用起来更简单，而且蒸好之后馒头白亮又蓬松。之前有朋友说在家里面蒸馒头耗费的时间太长，有没有更简单的方法？今天就分享一下零醒发馒头的做法，但是优缺点还是很明显。做零醒发的馒头，大家一定要记好这些配料。这里是中筋面粉300克，温水准備160克，夏天就用常温水就可以。做豆腐的內酯準備4克，酵母準備3克，食用小蘇打準備2克，這個量一定要注意好，不然會發黃。白糖準備5到8克，主要是讓饅頭有一點點甜味。然後咱們先把白糖、內酯、小蘇打、乾酵母一起放到水裡攪拌均勻，目的是讓它的分布更匀，咱們蒸出來的饅頭起發效果比較一致。接着是和面，大家要注意的地方，咱們先把面粉倒進去，然後用咱們化開的這個水分次倒入。很多朋友覺得分次加水特麻煩，一次性把水倒進去不是挺好嗎？其實咱們要想把面和得更匀，分次加水效果最佳。因為每一次加水咱們攪拌匀之後做出来的面絮，它水和面的比例就比較好，咱們再揉成团就特別簡單，就不像一次性加完水之後粘手粘得特別嚴重，咱們再揉面就是揉得很難受，就是揉不到一塊去，特別粘手，這樣咱們揉面的時間就會變長，就顯得特別累，也會導致很多朋友學到一半就放棄了。其實咱們分次加水之後再揉成面團就特別簡單，而且不那麼累，工作效率也會得到提升。還有一點要提醒大家，咱們在和發面的時候，這個面呢要稍微偏硬一點，不要太軟。因為做饅頭，一個是要有立體感，再一個呢，咱們要稍微有點嚼勁的話，面就不能太軟。面和成团之後，繼續揉一下，揉成咱們畫面中這樣，放個3到5分鐘，不是醒面，是放一下，讓它的面筋放鬆，再來揉就比較容易揉光。醒好面之後，咱們直接取出，放在案板上，稍微撒一點點乾粉，咱們直接揉。揉面這一步，大家只需要記住，把表面揉得光滑一些，不要讓它太粗糙。如果太粗糙，咱們蒸出來的饅頭表面就很容易起包，那麼就是表皮坑坑洼洼，不是那麼光滑。另外這裡還要提醒一下大家，咱們做1發2發那種饅頭的時候，在揉面這一步也要揉得特別好。如果說面揉不好，咱們蒸出來的饅頭很容易回縮，要麼就是塌，就是裡面的材料不匀，它就會導致那樣的結果。下好劑子，咱們直接就可以來揉圓饅頭。揉饅頭這個手法呢，其實也比較簡單，只要咱們每一次壓的時候不要壓得太寬，讓另一面保持光滑，咱們再翻過來，像這樣來回的去給它搓一下，這樣它表面就會比較光，不會有坑坑洼洼和小泡。大家可以看一下咱們手工搓出來的饅頭呢，保持這樣光滑的狀態就可以了，這樣咱們蒸出來的饅頭就會比較光。然後咱們直接上蒸籠，不需要來醒發。然後咱們要記住，提前把水燒開，直接把饅頭放上去，大火蒸15分鐘。因為我用的是電磁爐，蒸出來的效果就像畫面中這樣，又白又蓬鬆。如果咱們用火灶來蒸的話，蒸12分鐘就可以了。大家看咱們蒸好的饅頭，這個亮度呢也特別好，而且做出來的蓬鬆度也特別佳。但是有一條大家需要注意，這樣的饅頭呢，咱們吃起來嚼勁有些欠缺，所以喜歡吃有嚼勁的還是要用原始的方法來做，因為它裡面的蜂窩呢還是比較細的，而且特別蓬鬆。这個做法主要是節省時間，但是做出來最終的口感呢還是不如咱們發面做出來的好。其實咱們最開始學饅頭的朋友可以用一下這個方法，特別簡單，而且很容易就能做好。我們的視頻就到這裡，再次感謝您的支持和觀看，咱們下期視頻再見。